这两个网站存下了积累将近5000个 AI 工具。第一个是 AI Bot 工具集，很多热门的工具都在里面，包括 ChatGPT、Midjourney、文心一言、No 等等。不仅有所有 AI 工具的分类，还有 AI 资讯，它能够帮助你了解最新的 AI 新闻。如果你想用 AI 帮你解决你目前的问题，可以去上面看看。第二个是 FutureRapid， 它是全网最大的 AI 工具，除了基础的文案、配音、视频等 AI 工具，还有游戏、代码、设计、旅行、市场经营、金融等领域的 AI 工具，你想要的领域应有尽有。比如可以让 AI 帮你制作一个网站，让 AI 帮你设计一份 logo，与其到处找 AI 工具，不如存下这个 AI 工具集网站还比较靠谱呢。